来者,来者何人？来者何人？杜君在此，求见义父。如今你站在本王的面前，还敢撒谎，义父。 杜君所言句句属实。京中鱼龙混杂，想与金陵传信谈何容易？况且，杜君前往通州，为了就是破坏朝廷的计划。这途中还险些暴露身份，只可惜最终阻止不及。但我心忠诚，一如往昔。好一个一如往昔！回想起来。 当年你就是这般巧言令色，说服本王同意你去京城布局，却一步步脱离了本王的掌控。呃、谢威，你可别忘了，当年是谁逼得你们母子分离？是谁在城门之上要取你性命？又是谁在尸身火海中饶你不死？这么多年来，本王悉心栽培你，可是没想到。 本王竟培养出一大祸患，如今连大乐之局都被你给毁了、呃。呃呃呃呃呃呃呃 京城所为，只为经陵，绝无欺瞒。嗯、大月之时，吴世先并不只是一夫谋划，待到知晓，已是无力回天。是吗？好，那本王今天就让你说实话。嗯、住手！ 可有受伤？你真的疯了！你不该来的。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在此。都说英雄难过美人关，但没想到啊，像你谢居安这样的人，也有舍命为红颜的时候。过往之事，是我之过错。义父若要责罚，冲我一人来。但你先放了他。那怎么能行呢？好不容易请来的女娃，怎么能说放就放呢？ 除非你到底要我做什么、啊？我想要什么，你心里最清楚。如今燕家军已经被你掌控，燕木这样的人不会为本王所用，但你却可以。我要你说服燕木一路南下，拿下京城。这是谋反！你不答应？他才受了刀伤，再经不起打了。他既然来了，便是心中有我。只要你答应不再伤害他，我可以帮你劝说他。 你瞧瞧，啊，人家江二姑娘可比你有情有义多了。谢薇，只要你助本王成事，你我仍是父子。但我夺了这江山，整个大秦还是咱父子俩说了算。但倘若你不顾父子之情，忘恩负义，那这江二姑娘能不能活过今日？别碰她！起来。 好，我答应你。哈哈哈！哈，好好，你早就应该这样嘛。送督军先生还有江二姑娘回房，所需的物品全部备齐，不准有任何的怠慢。督军先生，这里你可以随意走动，没有人敢阻拦你。江二姑娘，你呢，就在房里乖乖地休息，切莫乱动。是。 我就知道，你方才都是演戏给平南王看的。就你这性子，根本不会下跪求饶。明知道不能硬碰硬，难道要逃打吗？把衣服脱了。我们的上药，谁知道还要在这龙潭虎穴待多久？带着伤总是不便。